Hello， 大家好，我是静。众所周知，中国游客在世界上早已是臭名远扬，制造各种笑料以及奇葩的行径。那就在最近呢，在泰国的一趟航班上，又有一群中国游客闹出了国际笑话。话不多说，我们先来看一下相关影片。重新换一个航班，你们根本就不走，你们要干嘛？请你说中文，不要跟我说泰语。教不会中文的，那你们愿意坐就坐呗。不是小公司小嘛，听不能下去，我们下飞机。你要干嘛了？你不是警察？走了，我要下去了。娃娃子一样。对，还在笑。哎，他还在笑呀，你们还在这坐着呀？对呀，中国人那么好欺负啊？你们怎么回事啊？他们还在笑啊，笑我们呀？对呀，大家就团结起来。以上这段影片是最近刚刚发生在泰国航空上的。那从影片当中的对话可以轻易的看出呢，这一群中国游客就众怒了，开始大呼小叫、大声嚷嚷说为什么还不要起飞？我们要下飞机。那事件的起因呢，是因为他们登机之后，这个泰航的航班迟迟没有办法起飞啊。那只要你搭过飞机的，应该都非常的了解，这是一个基本的常识啊。飞机没有办法起飞呢，通常是因为航空管制、天气原因或者其他诸如此类的原因导致的啊。那不是机组人员和机长可以决定的啊。那所以说呢，这一群不明事理又没有见识的井底之蛙就开始大呼小叫了。我真的怀疑这一群游客真的是第一次出国，第一次搭飞机，或者是因为呢，中国人很多人第一次出国都是到新马泰这几个地方因为离得比较近相对也比较便宜一点而且呢，我还发现这个影片当中大声喧哗呵斥机组人员的女性居然是一个四川人呢。大家都知道我的祖籍是四川的我真的觉得太丢脸了，真的是丢尽了四川人的脸。因为他在呵斥机组人员的时候还说了一句瓜娃子。瓜娃子的意思呢，他就是骂这个机组人员是一个傻瓜，是一个傻帽的意思然后呢，他还说你给我说中文，不要给我讲泰文，不要给我讲英文，给我说中文，去要求一个泰国的机组人员给他讲中文充分体现了这个中国游客的大爷的心态他就是说，不管去到世界任何的地方，你都必须要给我讲中文，你不给我讲中文，你就是看不起我，你就是在歧视我，你就是在贬低我他自己呢，却不愿意去学一下国际通用语言英语那这个航空公司的机组人员对他们也还是非常的礼貌那从影片当中可以看出，即使说影片当中女性开始大呼小叫，各种的发疯了，撒泼打滚呢，但是人家还是非常有风度、有礼貌的，这样子让他坐下来，让他冷静下来还是面带微笑的。人家面带微笑，他也把人家的微笑当做一种启示，说你在笑什么？居然还敢取笑我们中国人！立马他就联合旁边的人开始一起去辱骂机组人员。那很快呢，我们就听到后面就有一名另外的中国游客，是一名男性，也加入了骂战当中，说他还在笑我们。然后呢，此时这个闹事的女性呢，就开始把这个民粹主义这个中华民族马上就站起来说我们都是中国人，他们在取笑我们中国人，我们要团结起来呀！马上就上升到一个国家、一个民族的一个高度上去了。这一帮机组人员居然敢取笑我们中国人真的是不知道天高地厚，马上就要发动全部的其他的中国游客一起去霸凌、去欺负这个机组人员呢。那作为一个航空公司的机组人员，他们对乘客不管乘客是骂他们还是撒泼打滚，他们的职业水准就是必须要对乘客微笑，不管遇到任何的情况，他们都是要保持微笑的。这是人家的工作，这是人家的职业水平。
当人家礼貌的去对待你的无理取闹的时候，你却因为人家的礼貌、人家的微笑去指控人家啊，在取笑你，在歧视中华民族，在歧视中国人，就给人家安一个莫须有的罪名，这都多自卑的人才能说得出来这样的话呀？难道你是希望人家也像你对待人家的方式去对你大呼小叫去对你凶神恶煞吗？如果是那样的话，那你更加是要不屈不挠。那所以说中国的游客真的是非常的难伺候的，就是他们每个人心当中都住着一个皇帝，就是出国之后他们都想当皇帝，因为在中国他们那个丛林社会当中，有等级的社会当中，他可能只是一个底层，或者是他已经习惯了那种有阶级的社会他出了国之后，他会更加的耀武扬威，把这种阶级化的不平等的没有尊重的行为模式和这种想法也带到其他的国家去。他觉得我就是大爷，我就是皇帝，你就应该跪着来求我，来跪舔我，这样子才能显出我的优越感和我的尊贵的感觉那这是一方面那其次就是呢，那只要你坐过飞机的人应该都知道，当你登机完毕之后，那就意味着这个飞机呢，即使它是晚点的话，它也可能随时起飞的，它是在一个等待起飞的过程当中那这个时候，这一帮无理取闹的中国游客就开始大呼小叫，说要下飞机，要换乘另一趟航班。这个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基本常识，每一趟航班它都有自己航班上的乘客，请问他们想换到哪一趟航班上去呢？还有再来就是，当这个飞机把他们全部都已经 on board 了，然后他的 luggage 全部都已经放上飞机去了，这个时候如果他们要换乘要下飞机，对航空公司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损失和消耗。它这个损失和消耗不光是人力和时间，还有金钱，因为他们要安排地勤人员把他们的行李再全部的拿下去，然后再重新做一整套流程，检测、加油，就是一整套的起飞前、登机前的全部的流程才可以重新起飞。这个是航班的一个标准的操作方式那所以说，我就真的是严重的怀疑就是影片当中的这一群四川的游客，真的有可能是第一次出国，或者是第一次搭飞机才会有这么荒谬绝伦的要求那众所周知在过去的1-2年当中，关于中国游客在航班上无理取闹各种的奇葩的行径已经不胜枚举了。单单今年在新加坡的航空上和马来西亚的航空上就已经闹出了好几个大新闻了。譬如说在马来西亚的航空上，有一对情侣就突然就行为失序了，就开始装神弄鬼了。然后在新加坡的航空上呢，也是有一对情侣在飞机起飞了之后突然要上厕所，人家空乘人员不给他上厕所，他们就开始大呼小叫，大声的辱骂机组人员那也是上了新加坡的新闻头条了那以上这些事情其实都是可以很好的避免的。对于一个有基本的文明素养的一个游客来说，这些都不会发生的，都不可能会发生的事情但是呢，就偏偏的反复的发生在中国的游客的身上就是说，它不是一个孤立，也不是一个偶发事件，它是一个反复在重复的一个事件。就是说，中国游客他们会因为一丁点鸡毛蒜皮的小事，只要是有一丁点的事情不符合他们的想法和他们的原有认知的话，他们即刻就开始撒泼打滚，展示他们巨婴性的人格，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可怕那所以说呢，现在中国游客在全世界都已经是臭名昭著，人人喊打了，因为这样的大爷真的没有人想伺候他们那说完这个在泰国航空上的乘客无理取闹的这个事件，我还想和大家来分享一个发生在新加坡
新加坡国庆期间的一个事情啊。那众所周知，8月9号是新加坡的国庆啊。那今年呢是非常的特别，是新加坡建国60周年啊。那今年呢是蛮隆重的啊。那就有大量的游客在新加坡国庆期间呢就涌入到新加坡，就去观礼嘛，去看一下新加坡的国庆的庆祝典礼啊。但是呢，我最近在社交媒体上就看到有一个中国游客就分享了一则文章啊，他的文章呢，的内容对新加坡是满满的贬低和歧视啊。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他这个发文的内容啊。他发文的内容是说呢，新加坡国庆烟花太让人失望了。这一次旅行最失望的 SG 国庆烟花，原本它是我最期待的旅程，为此我从下午4点等到晚上8点20，结果就放了几分钟，完了，就这样完了。在30度的天气和各种肤色的人挤在一起，汗臭、狐臭在空气中飘扬，前戏长达几个小时。欣赏了 SG 空军的飞机，就几架飞机表演跳伞，2组共10个人表演海军几艘和公园游艇差不多表演，比不上中国国庆表演的1/1000。但新加坡有钱，肯定会把烟花搞得超级精彩，结果和村里过年回家往100万放的效果差不多，比不上重庆春节烟花秀，比不上我在23年国庆在香港维多利亚港看的烟花，更比不上迪士尼乐园的烟花。的很多省略号，颇陷，虽然有钱，但真的还是很小气，真的不如国内的一个县城。这以上这一大段的吐槽的发文呢，是他发到了社交媒体上去贬低、去调侃新加坡60周年的国庆典礼是多么的寒酸，多么的小气啊！你看他有说到啊，我们放烟花只是放了几分钟而已，然后还吐槽我们的空军、我们的海军的表演，就觉得新加坡真的是颇陷呢，还不如中共国的一个小县城，还不如香港的烟花，也不如他们中共国的烟花，也不如他们那个农村里那个往100万放的烟花壮观啊！哇，看了之后我真的觉得挺可笑的吧，就是这种无知又自大的这种中共国人的这种思想真的太可怕了，真的是完全都没有救了啊！中共国人就是他们到人家的国家去之后，他永远都是拿那些表面的浮夸的那些硬件，他去跟人家比基础建设，比谁更加金碧辉煌，他就是比那些表面的面子工程。他们为什么喜欢比这些面子工程呢？因为中共在过去这建国70多年当中，特别擅长去搞这些面子工程。那个面子工程做的是特别的好啊，看起来特别的遥遥领先，特别的先进发达，但是里面呢是金玉其外，败絮其中，里面是好像一坨大便一样，就是各种的不堪，各种的龌龊在里面。但是中共国人又特别的吃这一套啊，就是他们到欧洲到各国去旅行的时候，就不停的吐槽人家的国家，好像一个农村是多么的差，他自己的国家是多么的先进发达啊。那如果说中国的游客都抱着这样的心态去显示优越感，去攀比，去找存在感的话，那你们中国人就不用出国旅行了，就待在你们那个最发达、最遥遥领先的中国，不是更好吗？那你们为什么要花钱出国找罪受呢？然后还要被人家歧视和鄙视呢？你们是真的是非常的矛盾、非常割裂的一个物种啊！我真的非常的不明白。那说回这个新加坡的60周年的国庆的典礼那说实话，我来新加坡10几年我目前为止还没有就是亲身的到这个国庆典礼的现场去观礼过，因为每次呢都抢不到票
啊。所以说呢，我一般会在国庆典礼的周围的酒店里面去住，从酒店的楼上去观礼国庆现场。那新加坡的国庆典礼呢，其实新加坡政府和新加坡人吧，其实我们都有一个统一的一个特征，就是不喜欢浪费。我们和中国和中共是完全不一样的。新加坡政府和新加坡的人永远不会去花一些无谓的钱去做一些天花乱坠的面子工程，去显示自己有多么的土豪，有多么的遥遥领先。我们根本就不屑去做这样的事情，因为新加坡政府在这60周年国庆典礼之前，已经有一个大大的红包发给每一个新加坡公民了，各种各样的国民的福利和补助。新加坡的政府是以这样的方式来就是帮助国民有一个更好的生活，有一个更好的福利。他不会把这些钱像中共一样，为了向世界展示我的实力，去争那一点面子，把这些钱都花在面子工程上了。但自己的国民呢？你看看你们中国的人矿和韭菜，你们那些耗材，你们活了一辈子，有享受过任何的社会福利、国家福利吗？没有。什么都没有，你们在你们政府的眼中连人都不算，你们就是他们的耗材而已啊！所以说我都不知道你们这些中共国出来的小粉红有什么底气来吐槽新加坡。再给大家来举一个例子让大家见识一下新加坡的政府是多么的务实，多么的实际啊！就是完全不搞面子工程啊！众所周知，新加坡也是一个民主的社会，我们也是有大选的，就是5年一次的大选。新加坡的大选可以说是全世界最低调的、最务实的，因为新加坡的大选就是每一个党派，不管你是什么党派你在选举期间所花的钱是按照每一个选民你只可以花到5块钱新币的上限，它这个上限就是为了去防止就是很多的大的党派，因为它有更多的资源它可能会花更多的钱去造势、去宣传，造成不公平的竞争，还有就是一味的浪费国家的资源和社会的资源去搞这个大选。所以说新加坡的政府就规定了大选的时候，不管是任何党派都是一视同仁的，你花在每一个选民头上的金额都不可以超过5新币，这个是新加坡定的那所以说你通过以上这一系列的事情就可以看出来不管是新加坡政府还是新加坡人，都是特别的务实的，没有那些天花乱坠的各种纸醉金迷各种面子工程，完全的没有，就是非常非常务实的、非常非常朴实的一个国家和国民那所以说呢，我真心的是希望像文章当中的这样的中国人呢，请你们以后不要再来新加坡了，因为新加坡在你们眼中呢，还不如你们中共国的一个小县城。那既然是这样的话，那真的是没有必要来了把新加坡这个高品质的国家留给那些高品质的游客有素养的他国的游客，这样我们都皆大欢喜OK， 好了，以上是今天全部的内容，我们下期见，拜拜。